女性隋唐遭指控是恶邻居，放任三个小孩跑跳嬉闹，让楼下邻居不堪其扰。事情延烧一天，隋唐深夜发出长文反控。当初看房时得知楼下邻居对声音很敏感，曾经因为觉得吵带着榔头上楼大骂，但是因为喜欢环境加上成交价比较便宜，所以最后还是买了。不过在装修时，楼下邻居三不五时上楼监工，称自己服用安眠药，一定得照他的要求做隔音。我们一定就是要配合他们，他们想让他们小孩子自由奔放，可是他们不能吵到我们啊，你必须有防护措施啊。隋唐透露，所谓的防护措施就是地板加厚30公分，楼梯下方包海绵改善震动，以及院子内的老树要砍掉，防止风吹树枝打到墙面会发出声响。隋唐表示，以上措施全都照做，但邻居太太就是不满意。不过隔着两层楼的六楼邻居也跳出来控诉，小孩子的吵闹声真的很困扰。吵杂地没有，就是脚步是砰砰砰的声音的。我听得到是小孩子在跑步声，你要去弄到外面去做没关系，在家里不要跳来跳去啊。甚至其他邻居透露，隋唐对管理员破口大骂说，以后七楼的事不要再打对讲机上来。隋唐解释，因为邻居太太都会歇斯底里抱怨，要求管理员打对讲机，实际到隋唐住家，管理员并不见面，没有回应。是不是要继续调解，当事人还在考虑啦，法律途径就是提起民事诉讼，只是说要不要提，当然也是当事人的选择。到底是隋唐噪音扰邻，还是邻居要求太多，只能等待司法单位来鉴定评断？记者杨世勋、翁佳玉台北采访报道。大家就是在我们摄影棚当中，现在全天候使用的就是旺旺水神的抗菌液。当然，我们装在这个雾化器里头，就可以做喷雾清消，非常的安全，不会伤身体。一天使用好多次都不成问题，儿童、孕妇也都可以使用。哪里购买呢？只要到我们这个快点购网站上头就可以买得到。